Hello everyone， 亲爱的同学们，欢迎来到十倍速自然拼读，我是兰迪老师。从本节课开始啊，我们将成功的迈入了下一个台阶，元音的发音学习。我们先学习 A 字母的短音，它的代表单词就是 apple。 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 A 的短音，它的发音特点啊，是嘴巴张得大大的，没错，哎，大家可以记住这个口诀，大嘴元音，哎。同学们观察一下，咱们在元音发音表里面啊，给大家列出来元音字母发短音，但是这有一个前提条件，这个字母后面必须要长一个辅音，比如接下来这些结构 x ab ac at egg am an app s at 等等，它一定要有辅音，确保这个 A 字母是 B 音节发短音。关于 B 音节，我们后面会有详细的内容介绍给大家。我们现在知道发短音的情况，第一是元音字母，第二字母后面要有一个辅音跟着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些例词 ab k ab cab t ab tab cra ab crab ack b ack back p ack pack b ack black。同学们学了两组例词之后，是不是可以跟着 Lenny 老师一起来读了？我读一遍，你读一遍。Add, the, add, dad, b, add, bad, s, add, sad。好了，我们加快节奏。Egg, egg, b, egg, bag, t, egg, tag, w, egg, wag。Very good， 跟得非常棒。啊，没有动起来的同学一定要跟着 Lenny 老师一起读，这种声音的输入同时也是一种肌肉的记忆，嘴巴动起来。 am good， 非常棒，给所有跟读的同学们点赞 a thumb up， well done guys， catch up。 j am jam， r am ram， h am ham。 下一组 an f an fan， k an can，I'm man。 下一组 app 发出这种 的感觉来，大嘴元音 app。 map cap tab s gas task last。 very good。 下一组 at k at cat s at sat b at bat。 下一组tax f x fax relax。 Alright， 我们刚才通过几分钟的练习，把所有跟 a 发音相关的常见的结尾带大家做了一遍练习。当然英语是三分学七分练，拼读学不会练才会。请同学们学习完本节课之后呢，赶快打开我们的拼读游戏，这里面啊，关于短音 a 有四个游戏，里面呢有短音 a 的发音歌，也有 a 的例词，也有 a 的单词学习，有闯关比赛，还有变音测试。同学们赶紧练起来吧，玩中学，学中搞定单词拼读。大家看这幅图，就是我们短音 a 的练习，建立孩子图片、文字和声音的一种对应关系。同时同学们继续往下拉，同学们会看到更多的短音结构的单词。那本节课关于 A 字母 I 的发音我们就练习到这里，我们下节课再见， Bye for now， See you next time。